欢迎收看《挑战新闻》，我是何文瑶。苏迪勒台风接近台湾当中，请大家特别留意，因为美国媒体说这是今年地表最强大的台风，而且说它的瞬间风度高达17级。17级代表就是说全部的电线杆全部会应声倒下去。而且告诉大家，苏迪勒台风目前吹过的地方包括了美国的塞班岛，已经断水断电。当地的官员说，这么惨的情形，最起码恢复要1-2个月。拜托大家做好防台准备。今天多位来宾，欢迎第一位资深媒体人，欢迎王瑞德。主持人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欢迎胡孝成。大家好。国际形势专家欢迎赖玉轩赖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军情与航空的网站总编欢迎施孝伟。文瑶好，大家好。民视的气象主播欢迎林家凯。好，文瑶还有观众朋友大家好。苏迪勒台风最新的动向。晴空万里、阳光普照的好天气，却可能转眼说变就变，因为中台苏迪勒脚步加快，正以每小时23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直扑台湾。从卫星云图上来看，结构又大又胖的苏迪勒暴风半径广达250公里，最大风速近16级阵风。虽然比起周3强度略微减弱，但是气象局警告，接近台湾会再增强。而苏迪勒不打擦边球，受到太平洋高压影响，有偏移情况。推测登陆的路径，一是从花莲登陆，包含北部、东北部、东半部都有豪雨；8号则是换中部明显降雨，影响南部相对小。最后从台中出海。另外一种则是从台东登陆，同样包含北部、东北部、东半部都是大雨，南部则是8号影响最大，中部影响较小。预计从台南附近出海，但是全台都得严防超大豪雨。哇，地表最强的台风，还说整个的半径已经笼罩整个台湾，嘉凯哥真那么严重吗？地表最强的台风是前几天呐。大概是差不多刚增强为强烈的时候，然后一直在增强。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58公尺啊，这个已经是强烈再上去了。哇哦！所以那时候讲说是最强的，但现在已经没有了。所以塞班岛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受害很严重。对，那时候最强的时候就是刚好经过他那里，所以那时候就很严重。那现在当然离最强的那个已经差了大概有4-5个等级的啦。就减弱下来4-5个等级。可是看起来有这个图，我们这样没有那么专业的来看，它真的是还蛮厉害、蛮猛的，不是吗？对。你看这个台风眼在这里看起来还蛮清楚的啦。当然没有像最强的时候这个台风眼中心那么锐利了。这个台风眼还有一点点模糊的状况。这个台风眼看得越清楚，代表说呢，它中心的下层气流越强，因为空气块下层它是增温，是不会有雨的。那下层气流越强，代表进来的风越强，风越强的话，就代表这个台风越强。所以台风呢，它是用风力来做划分的嘛。你进来的风越强，它的强度就是越强。所以台风也会越清楚啦。那现在看眼还是很清楚所以虽然说它的强度跟最强的时候比较起来已经降了有4-5个等级，但是呢，它还是很强所以进来的时候所带来的影响还是很大。它的强是风强雨也强是吗？对，没有错。风强雨也强，那对我们台湾比较好的一点，我们总不能说一直说很大很大，到底怎么样，对不对？那也不能让不能危言耸听啦。对，我们不走 CNN 路线就是了啦。对，因为 CNN 它搞不清楚台湾的状况是怎么样。怎么说呢？因为美国的平地它的平原太广了，它一天只要下差不多200毫米，它可能灾害就很大了。所以 CNN 它看到一天哇200，它马上那种魔鬼啦，地表最强的风暴啦，对，什么 monster 都来了，有没有？我懂了，因为台湾有高山，所以水流下来的时候，它会流到海边，我严重的艺术都丢了。对，我们是高山，对不对？200，我们的山区，我们的土壤都还可以受得了。那我们如果说有一些比较大的灾害的话，一天的降雨量大概差不多要400-500毫米以上，这个大规模的灾情才会有。那200毫米基本上我们的陆地都还受得了。所以现在不知道我们台湾的地形是这个样子，它碰到了这种一天有下200毫米的这种雨量呢，他就觉得很恐怖了。所以什么形容词都出来了。所以我们只要看一看就好了不用跟着它对着它一起紧张。那这个台风对我们台湾比较好的地方是它的移动速度快。来冲冲去冲冲。对，所以下大雨的时间它就比较不会拉得那么的长。对，但是之所以说影响还是很大，第一个它的强度强最怕的是地形性的降雨持续的太久。地形性的降雨就是那个因为地形产生的嘛，所以一旦云发展起来以后，往往就停留在那个地方，它不会随着台风动。因为你的风一直吹，那个地形还在那里，它就一直下。这种地形性的降雨我们是比较担心的。第二个，这个台风中心离开的就是礼拜6下午台风中心离开。
开以后，还有它的所谓的西南风，台语讲的回南啦，好，那回南就风吹进来以后，南部这边迎风面，所以南部礼拜六可能一整天雨都大，这个是比较担心的这2个地方。那地形性的降雨比较明显的还是以北部、东部这边为主啦。还有我们来看一下台风它现在的位置，还有它未来移动的状况那现在这个台风的中心距离台湾大概差不多是700多公里左右那移动的速度相当的快每小时大概23公里的速度在移动。明天晚上我们看到这个暴风圈已经把台湾给涵盖进去了，所以这样推估暴风圈接近到陆地的时间，大概差不多是明天的傍晚之前，暴风圈就有可能接近到我们台湾东半部的陆地是差不多啦，是下午差不多2点到5点钟的这一段时间应该暴风圈就有机会进去了。风雨最强的台风中心进入到我们台湾的陆地，大概是在礼拜六的清晨5点钟左右这个时间台风中心有可能登陆了。台风出海的时间应该是在礼拜六的中午之前。一般来讲，台风中心通过我们台湾陆地的时间大概差不多是在5-6个小时左右啦。这个以这个台风的速度快，可能不用到6个小时，所以这样预估出来，在中午之前就有可能台风中心出海了。我们看到礼拜六的晚上，台风中心来到这里。对于东半部而言的话，礼拜六的下午开始，东部这边的雨应该就明显的减小了。但是呢，纵使到礼拜六的晚上，我们看到这个风这样吹进来，有没有？包括我们回南有没有？这个风就正对着南部这边吹进来，所以纵使到了礼拜六的晚上这个南部的风雨呢，可能都还是蛮大的。真正整个南部这一边的雨势要减缓，可能就等到礼拜天它再上去了以后，雨势才会减缓。那我们都一直讲南部，对不对？那中部呢，它有没有这种迎风面的问题？因为路径比较偏南边一点的，所以南部中部的平地受到影响的程度呢，可能就有稍微比较减轻了。那未来的路径还有可能再稍微往南边修正一点所以登陆的地点也不见得刚刚好，就是在花莲有可能是花莲或者是台东都有可能。那我们要提登陆的点，是因为刚登陆的那一个点可能是整个风力达到最大的。那最近这几天大家就听到说17级风以上啦，可以把什么电线杆整个吹倒啊，像之前2012年那个蓝雨一样的状况啊。对，那一个是在登陆点的那一个地方才有，对，才有，就对最大部分地区风里面的这一次，对，所以就这个稍微偏一点的话呢，有可能在台东，有可能花莲，对，有可能花莲的南边，到台东这一带都有可能。那登陆的那一个点的话，17级的阵风呢，可能16级啦，16级、17级的那种阵风，应该还是会出现的那到时候可能就电线杆、路树被弄这个拔倒的话，都有可能会产生的。但是对大部分地区的而言的话，应该不会感受到风那么强啦。只不过这种11、12级的阵风、13级的阵风，应该都还是会出现的。那路径如果比较南边北部的朋友也不能掉以轻心，因为这个暴风圈都把北部涵盖进去嘛。而且路径纵使比较南边在这一个大台北地区有一个很大的特色它因为地形的影响，这种偏东风很容易进来，所以有时候有这种热带性低气压啦，或者是不用到台风热带性低气压啦，或者是低压这一类的系统，在巴士海峡、在菲律宾东风进来的时候，台北有时候感受到的风还是蛮大的。所以虽然路径有机会往南修正但是对北部的朋友而言所带来的影响也是一样，还是很大的这一点千万要注意的。而且这个台风呢走得快，所以它的风大雨大，请大家特别注意了。不过讲到这个台风的部分呢，我们再跟大家回忆，其实这一次是8月8号左右，在以前很多的历史当中，包括8月8号，我们记得是巴西水灾，记得是2009年的莫拉克风灾。瑞德哥告诉我们，其实最近大家一直在谣传说，好像都在8月8号的时候，在台湾出现的台风，在我们台湾都受伤很严重。对，这可能是一个巧合啊，不过是一个不幸的巧合，因为刚好这次台风来又在88父亲节的前夕嘛那么为什么这样讲呢？民国48年的87水灾刚好在父亲节的前一天，87水灾造成台湾非常大的灾难。那民国98年50年以后的88风灾、莫拉克风灾也是造成我们很大的一个等于说伤害那他们之间有一些共同的一个特点为什么这样讲呢？因为其实台湾最大的一个自然的灾害是921大地震死了2400多个人。民国48年的这个等于说87水灾它自己本身呢是因为在日本的下方有一个台风，然后呢，在我们东山岛附近有个低气压，所以藤原效应，就2个台风互相拉扯，对，就把那个台风给拉进来了以后呢，那么引进西南气流，在我们苗栗以南、嘉义以北大量的下雨，
那时候最多的地方呢，在云林啊，云林下了一个大概快要接近1天就下了1000毫米哦，然后所以呢造成很大的一个伤害。那单这个全台湾呢，大概有667个人死亡，然后408个人失踪，所以是很严重，房子倒了快要45000多间，所以非常严重的一个灾害。我的一个姑婆住在云林，也因为这样子被倒下的房子给压死，7天后才找到尸体哦，所以你就知道到对全台湾来讲造成非常大的一个伤害。那事实上呢，在莫纳克风灾的部分呢，它也有一个相同的过程是，它是莫纳克的中度台风，那但是呢，它引进了西南气流了以后呢，这个中度台风非常的扎实，结果呢，它留在我们台湾南部的时间非常的长，它下雨下很久的意思。台风不怕大，但是怕久。它停留的时间久，雨大啊，像这个台风，不管它是多大，它时速23公里一下就过去了嘛，走得快，走得快了以后呢，对我们的伤害小。可问题是，不管你多大，你如果留的时间停留的更久的话，那非常可怕。那么莫纳克风灾的时候呢，总共造成了681个人死亡，当然也包括小林村有400多个人被灭村失踪的这些人在里面那是非常可怕的一件事情。而它也是因为这样子引进西南气流而且我告诉各位，就是说，当时它一天就下了1403毫米。我们讲这个的时候，各位都没有什么观众朋友听不懂，说1000多好像很多，到底什么意思？用最浅显的白话文告诉各位，一天之内，在任何一个台湾的一个地区呢，那个地下雨那个地区呢，地面平面1.4公尺的雨。1.4公尺到这里，1.4公尺到我们这边呢，到我们胸部了嘛，对不对？1.4公尺嘛，可是你要知道，我们的地形不是都是平的，不是都平的，所以有高有低。哇，高的话呢，就把水往低的下去弄下去嘛，对不对？所以莫纳克风灾的时候呢，最多到了淹了2层楼多。2层楼，你1层楼淹了还不够，还2层楼多，就是因为它有高有低嘛。所以你想想，这么多的水突然间全部都下来，山洪爆发，然后整个都没有办法疏散。有人在他们那个2层楼多的那个铁皮屋的屋顶等了3天才等到救援。你就知道说莫纳克风灾是马英九政府最大的一个，等于说心里面最大一个痛，因为救灾不力，被人家轰嘛，被炮轰，连美国都来协助我们救灾嘛，对不对？人道救灾嘛，你就知道说非常的严重。当时在这个除了小林村之外呢，在台东还有记得一个金帅饭店倒塌吧，那个倒塌就是看这画面。金帅饭店呢，我住过它旁边，它后面就是富野度假中心我告诉各位，就是金帅饭店倒的那个一刹那我们台湾突然间全世界的媒体都在报这件事情，为什么呢？它其实是在一个等于说溪流转弯的一个地方，它的外面西床的部分有蚂蚱就是消波块，然后消波块的后面是堤防的后面是道路的后面是商店街，金帅饭店在商店街的后面，连商店街整个全部都淹没了。对，那个水之大，那个洪水之强，地基都不见了，把消波块全部都冲掉了。冲掉了以后，这个堤防呢根本就打不住，所以整个掏空了以后呢，地基掏空以后，你看那么大的一个金帅饭店，整个砰就下来了然后呢，你看就整个倒下来了以后呢，就横躺在整个这个溪床上面，这个非常可怕，当时非常可怕的一个现象。那小林村也是很可怕，为什么呢？小林村是我们台湾大概这些年以来重大灾害的灭村，你知道吗？灭村就是小林村，绝无仅有这样一个很大的一个天然灾害。为什么？根据这个幸存者形容那一天当雨开始下的时候，其实他们就睡不着，开始在担心嘛。雨一直下很大，然后呢，他们就有听到他们有出来看了以后，发现那个溪流被巨大的石头给挡住了以后呢，可是水一直下来那溪流是要排水用的它被挡住以后，它是没办法宣泄，以后就形成了一个类似堰塞湖的东西。对，那突然之间棒棒2声，像地震一样，全部地动山摇这样子，湖垮了。对，他们很幸运，赶快家人出来了以后呢，还找其他的人士几个人往山上跑，他们很有概念，往山上跑，然后呢桥断了，没办法，只好赶快找一个山上的一个公寮，大家躲在里面躲雨那个时候他形容，他站出来要了解状况到底怎么样，其他的这些等于说村民们到底怎么样的时候，突然之间他看到眼前有一条白影闪过，一条白影，他形容的非常好，为什么呢？一条白影就是山崩。整个山崩这样子从上面这样下来，那个速度非常快。整个小林社区他形容整个小林社区突然间就不见了。然后那个房子不是有那个钢筋水泥，对不对钢筋水泥突然间整个像炸开一样被飞到溪流的对面去，然后怪手放在那边本来做工程的怪手呢，一推动推了40-50公尺这样不见了。他吓住愣住了，这个怎么会这个样子呢？然后整个社区，他形容整个小林社区就像先是飞起来，然后再被整个那个土石全部都掩盖，400多个人就这样子在他们的眼前灰灰烟灭就不见了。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等于说天然的一个灾害就对了所以
这次台风再来，虽然它未必引进很丰沛的这个西南气流啦，不过台湾面对每一场的灾难，我们一定要料敌从宽，御敌从严，千万不要因为说，哎，过去好几次好像都没有事情，对不对？这次就算了。我告诉各位，对台湾造成最可怕伤害的，通常是中度台风的上限，强烈台风的下限，因为你没有像对付强烈台风一样的有那种等于说那个御敌从宽的那种，等于说你自己本身的那种御敌从严的那种心态，所以你觉得好像没什么，等一下就可以放台风假去看电影，对不对？你错了。中度台风的可怕性在于，我有一次一个中度台风，我自己在台北市的中山北路那个南京东路口的中山分局，我看的那个一整排的摩托车，叭全倒，然后所有的招牌啪全部都掉下来，然后呢，我还看到屋顶上建筑工地的塔吊就是在吊东西上去要盖房子的，整个就掉下来了。所以告诉各位，台风期间非有必要，千万不要外出。讲到恐怖的台风经验，当时莫拉克风灾的时候，我在高雄待了3个礼拜，还爬到这个山上去采访很多这个当地的难民。不过讲到这个台风恐怖的画面，我也记得2012年天秤台风来的时候，兰屿真的有够惨，真的是电线杆整个被吹垮，而且兰屿的道路上面都被海水很多石头都整个打上来。哎，对，刚才那个嘉凯兄刚有提到一个，就这一次的一个台风的状态，它已经没有像前几天的那么强哦。这让我想起来这2年来有没有？我们每一次的时候，各新闻台都会遵循的这个 CNN 这样子一个形容词啊，什么黑洞啦、地表的巨兽啦，怪兽啦，还有最大的啦，还有最严重的传奇的这个台风啊，什么东西都来。我真的觉得是这样的，我们这个料敌要从严是没有错，但是呢，也不要把自己下得太厉害这样。那你刚刚提到2022年的天秤台风，但有人讲说叫天平台风了哦。当时的时候，它最大的一个那个瞬间的那个风速的话是到17级，那17级可以多快呢？我跟你讲，你1公尺的话，大概移动会多快？大概1秒。哇，1秒已经很正常吧？1秒很正常，对不对？你知道那个17级的阵风是多少呢？它是这样子啊，1秒移动61.9公尺，1秒61.9公尺。是，那如果1小时来算的话呢？你就这样算的话，有没有？大概极速最高的话，大概是要时速220公里。哇，那跟高铁差不多快比我们高铁稍微慢一点点这个样子。你想这么样的一个强风这样子登陆到了我们的兰屿之后呢，会出现什么问题？当时还卷起了大概10公尺这样的一个巨浪啊。那个首先是怎么样？它一旦登陆的时候，就把这个旁边的这个我们那个海岸的旁边的那些小碎石头有没有全部打起来？这个好像感觉起来就像是像炮弹一样这样的碎片哦。就这样啪啪这样弄起来的时候有没有？然后发觉还会把这个整个车子啊，包括像这样子很大型的这个建筑的这样子的一个桶状的东西啊，包括一些那种屋顶有没有全部把它掀开来？所以那一次的时候呢，整个这样席卷的兰屿之后，造成20个那个民屋啊，就这样子整个就倒塌，迎风倒塌。迎风倒塌之外有没有？还有包括你看满目疮痍这样的状态。那个时候朝日温泉都不能泡。对，我们现在刚才看到这些东西的话，有没有？其实它不是只有风灾问题而已哦。我刚才前面为什么讲说，把这个海边的这样的石头有没有这样把整个卷起来，道路中断？对，打上去的时候有没有？那个整个屋子的话，等于是面临到像那种炮弹的碎片这样子击中。那到后来之后到后来之后我就发觉这整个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损害有没有？其实是非常非常大的。也就是说，像这样17级这种瞬间阵风的这样子袭击的话。其实有没有？你在任何再坚强的建筑物，你都会受损。那更何况是所谓的那个人命。也因为这样的话，所以我觉得大家真的要注意一下。另外的话，就是我真的还是真的诚恳呼吁各新闻台真的拜托一下，就是不要再随着我们的 CNN 的脚步，有没有？参考就可以了，不要自己吓自己。不是，仁哥，在你印象当中台风的经验里面呢，你觉得如果以17级阵风的强度的话，会是给我们人什么样的一个伤害？曾经我现在这样来讲依照那个所谓的这个世界气象组织的本身来讲，它本身来只有0到12，这根据1805年一个英国人，所以17是最顶级的咯。没有，那个是应该这样来讲，就是在这个测风器在问世之前的时候，当时大家对于那种所谓的风速的一个分歧的话，它是按照风对于这个地表以及海面上面所有的物体上面的影响，还包括移动的这个状态有没有来把它分级的。最早的时候只有0到12，一共13级。后来到了在1950年的时候，那时候测风器出来之后，发觉到这个自然风的这样子的一个威力有没有？事实上远超过12级，所以现在后来之后，大家就可以有些人就把它弄到17级，等于就是说0到17级的话有没有？会到18级的这样子的一个风级的这样子一个分类这样。那种分类的话有没有？人家讲说17级到什么样程度？我们看一下，你看到没有？202到220，刚刚前面有讲过，比高铁慢一点点。对，那这样的情况会怎么样？
过去的时候曾有看过一个现象，就是把整排的这个电线杆嘛，就这样子整个折断掉，拔起来，这种拔起来那种情况的话，那威力是很大很大很强的。那台湾过去的时候，我过去有看过一个台风夸张到什么程度？我曾经看过一个很大的一个工厂的一个铁皮哦，全部都是那个铁皮的整块掀起来。哇哦！那如果说看画面当中那个车子整个被吹翻，这是一定会发生的咯。这一定会发生的这种情况。所以呢，不管怎么样来讲的话，但是大家真的要提防小心一下了。提防台风，最后还是要请到嘉凯来给我们做个结论好吗？这个台风就是速度快了哈。那刚刚我们所讲的，它速度快，所以累积了整个下来的降雨量，当然下大雨的时间没有拖得那么长了哈。但是呢，第一个它的强度强，我刚刚讲了，担心这种地形性的降雨，这一点也是天文要注意的哈。那礼拜6的中心虽然离开了，但是西南风短暂的进来所以在南部这边的雨势还是会大。所以不管是北部或者是南部啦，纵使这一个路径往南边修了，礼拜5就是明天、后天这2天一定要特别的小心了哈。虽然说强度也有减弱，路径往南边修，但是北台湾的朋友不要掉以轻心哈。整个到了礼拜天以后，各地区整个天气才会完全的稳定下来的。8月6号呢是日本广岛70周年的日子，那么当时呢因为这个原子弹的关系，有30万人都因此受到了伤害，而日本也成为全世界当中第一个受到核武伤害的国家。6号早上8点15分，广岛和平公园中响起清澈的钟声，多达55000人一同低头为原爆罹难者默哀。包括首相安倍晋三以及美国驻日大使和美国国务次卿高特莫勒，共100国代表列席参加纪念仪式，创下史上最多。距今70年前的这一刻，美军在广岛投下原子弹，恐怖的蕈状云从这片土地升起，让当地成为一片焦土，当下夺走14万条人命。罹难者家属来到纪念碑前，轻轻抚摸亲人名字，忍不住眼泪直流。肺がたまる宇治が湧く、それでも水をくれ水をくれ、生きたかったよな。ここを皆さん歩かれる下がね、全部死体があったわけですからね。当初的幸存者也饱受辐射的后遗症之苦，直到今日，共有29万多人陆续死于这场世纪浩劫。好，8月6号呢是广岛原子爆炸70周年的日子，我们刚才看到这个场面非常的哀戚，不过是来回顾之前的历史。当时为什么原子弹能够在广岛跟长崎爆炸呢？这台 B-29轰炸机是关键的角色哦。B-29轰炸机其实可以说是整个2次大战期间做出的最好的一个轰炸机。那这个轰炸机它其实整个研发的过程在当时德国入侵波兰以后，美国的当时他整个那个陆军航空兵的总指挥阿诺德那个将军呢，就认为总有一天美国跟德国之间有可能会作战。那作战的时候，美国的轰炸机要能够到德国领土进行轰炸，这时候他们就开始开发了一款等于说订购了一个这个长程的这个轰炸机。当时其实美国已经有那个另外一款这个大型的这个重型轰炸机叫做 B-17空中堡垒，已经在大量生产，而且它整个产能几乎占掉当时所有美国这些重要这些航空工业这个生产能量。但是当时美国还是要决定生产这个 B-29轰炸机，而且当时美国人在下定的时候这整个 B-29轰炸机的原型机还没有做出来，只完成了这个风洞的这个试验。而且当时 B-29轰炸机在整个那个当时世界各国的轰炸机里面来说，它是一个非常特别的特例。为什么呢？因为你看，这是现在目前唯一最后一架能够飞的 B-29轰炸机。当然，很快第2架要弄出来。这个飞机它本身其实是有那个舱压的。在当时的如果我们看到很多2战时期的纪录片，你会看到 B-17的轰炸组员出去轰炸的时候，穿着非常厚重的高空防弹那个防寒服。为什么？因为它本身的飞机跟外面的空气是那个流通的。那这个飞机它可以在大概1万多公尺的高度也就是它可以飞到大概那个就是大概3万多英尺的高度，它可以承受这个压力的意思。对，然后因为在这个情况下，你飞机本身一定要加压，然后加压，所以他人在里面可以靠那个穿着非常平常的这个服装。然后他当时飞机可以爬到那样的高度，对当时所有那个轴心国的那个战斗机来讲，没有一种轴心国战斗机爬到那么高。而且它最主要，它在那个高度还可以维持大概那个每小时大概500多公里的这个速度飞行。对，这么快。那当时所有轴心国轰炸那个战斗机爬到那个高度之后，也赶不到
也追不上它，因为速度没有办法那么快。所以当时的 B-29轰炸机是一种在那个高度里面飞得比战斗机还要快的轰炸机，而且它载弹量也非常惊人。我们知道整个 B-29轰炸机，它其实在1945年3月的时候，在东京大轰炸里面，当那个晚上就烧死了14-15万人了。那最后美国它在1945年7月，当时在美国的那个新墨西哥州的白沙试验场试爆了当时第一颗那个原子弹，而且美国试爆以后，其实马上就把那个影片传递到了东京，告诉东京说这个炸弹我们还有好几颗，就已经恐吓了那时候。对，也就是如果你们不接受波茨坦宣言的话，我们就会对你使用这个武器。当时日本内部来讲，它其实本身还在对于战降之间还颇有歧义嘛，而且他们也宣布了要1亿人预税，他们绝不怕了，对，不怕，我们要1亿人跟日本跟美国人预税。其实当时在二战时候的日本啊，因为他之前从来没有打过败仗，所以那个日本它本身在二战的时候其实根本是一个怪物，日军是个怪物啊，那个作战之残忍，而且他们对于那种就是在之前包括像硫磺岛，还有像那个塞班岛、天宁岛那几个岛的这个战争中，让美国人真的是吓坏了。那后来在1945年的8月6号的这个清晨，大概2点45分的时候，那时候第一架载着Enola Gay 这架载着那个广岛这个小男孩的这个原子弹的轰炸机，就从天宁岛北机场一个很不起眼的一个小角落那个滑出来之后，在2点45分起飞升空，然后在早上8点钟的时候，对不对？约8点钟的时候，他们抵达了就是广岛上空。当时他们起飞的时候，他们其实还有4个目标要等着轰炸，作为等于说轰炸的候选那广岛、长崎、新系还有那个北九州市这几个城市是当时美军准备要作为这个原子弹轰炸的这个城市。但当时整个气象那个条件报告，因为他们在轰炸前，他还派了几架 B-29当做天气侦察机。这几架天气侦察机传回来的这个情况说广岛的天气最好，所以当时呢 Enola Gay 的机长就决定将飞机飞到广岛，而且他们飞到广岛上空之后，对不对？他们不是用雷达投弹，他们是用目视投弹哦。因为其实 B-29轰炸机它当初在设计出来的时候，它原本作战的概念是希望用高空密集编队轰炸，然后对日本进行一个大规模的这个轰炸。但是后来高空那个炸弹丢下去以后，对不对？白昼炸弹丢下去看不到吧？不是。炸弹就被风很强的这个风给吹散了，效果不好，所以后来美国人就改第一，他是在这边装了一个那个投弹的雷达；第二呢，他改成夜间轰炸，夜间用非常低的高度，5000英尺。所以我们刚刚讲到那天东京大轰炸那天晚上，昭和天皇的妻子就是昭和天皇的皇后，还站在他们的皇居看着天空，由那个火焰映照的那个美军的 B-29轰炸机，他也没在怕，没有，他是说。B-29真是一架好飞机，可惜它是我们敌人的。对，所以当时8月6号上午那天当 Enola Gay 的机长把飞机飞向那个广岛的时候，他们的轰炸的目标就是在广岛市内那一座梯形的那个桥梁。当他把那个瞄准具的照准以后，炸弹丢下去。为什么当时选 B-29？因为其实我们刚刚讲到 B-29本身性能非常的优异，它呢可以从高空进入以后，它把炸弹丢下以后，它立刻那个俯冲加速，然后而且做一个180度的回旋。为什么呢？因为你自己不能当神风特工队嘛？你炸弹丢下去，万一你炸弹炸了，你跟着也一起被那个波及的话，那不行。对，所以速度要够快。对，所以他变成说把炸弹丢下去以后，飞机立刻做一个180度的回转，而且呢俯冲加速，让它速度加大到就是能够逃出当时他们计算到的那个原子弹爆炸以后震波。但其实即便当时在那个原子弹丢下去以后，其实你现在看到所有这些那个记录的这些影像，炸弹影像是长崎那一颗。广岛那颗他们丢下去以后，全机的组员真的就因为也不晓得那个威力到底会有多大，他们全部所有人都没有任何相关的经验嘛，所以他当时所接获指令，机长就把飞机立刻做了回旋以后。推头加速，然后加速等于说离开现场之后，后来是他的轰炸手报告说就是他尾部这边还有一个那个机炮20公里机炮的机炮手就报告说我看到了一团非常大的这个闪光，当时是早上8点15分，那原子弹就在广岛上空爆炸。那3天之后，长崎另外一架飞机，你看叫那个啤酒车，这啤酒车呢就带了另外一个叫做小南那个胖哥，这颗它是个布做的那个原子弹，这颗是铀做的原子弹。当时其实布弹跟铀弹它2个引爆的方式是不一样的。那但其实这2颗的这个炸弹丢下去以后，都对那个广岛跟长崎造成了相当大的这个伤害。那也逼着日本当时这个日本的这个日本军阀政府不得不承认就是说他们已经无力再跟美国决战，因为当时美国还告诉他，等于说美国在把这2颗炸弹丢下去以后，还透过外交讯息让日本军国主义政府知道，就是说。
那个其实美国还有很多颗，如果你不投降的话，我会继续炸下去，让最后日本不得不在这个经过甚至8月10号、15号晚上一个这个不成功的政变以后，最后还是决定接受波茨坦宣言，向世界各国投降。的确，当时的这个广岛跟长崎2颗原子弹呢，导致加起来有将近30万个人受害。不过现在传出来说，就刚刚称为孝伟哥所说的哦，其实美国要投更多，而且当时似乎要投第3颗哦。对，没有错。事实上，根据现在的传言呢，哈，这传言已经传了几十年了。刚刚讲到了这个美国在广岛投下的那个原子弹啊，70年刚好这几天等于说一个纪念日嘛啊，那造成很大伤亡了以后呢，又继续在长崎投，这是我们所认知的嘛。长崎第2颗嘛。事实上，第2颗本来是要投北九州，不是要投长崎。那因为北九州的天气非常的恶劣，完全都看不见，全部是云层。然后呢，在北九州市呢，它的机队呢飞了3次了以后都没有办法突破，都没有办法看。后来决定放弃，改到长崎。那时候长崎的上空呢，事实上也是天气不太好，但是突然之间开了一个洞，就是天气打开了，就是说云雾开了一个洞。然后开了一个洞以后呢，就从飞机上看到那个洞下面有一个飞机场的跑道，所以呢就直接就把它给丢下去，然后就引爆了长崎这个等于说原子弹，然后造成这么大一个伤亡。长崎的原子弹呢，事实上因为丢的位置偏离了大概快要2公里，所以它的伤亡呢没有像广岛这么大，大概现场造成1万多个人死亡，6万多个人受伤就对了哦。那事实上这是我们所知道的广岛、长崎，然后再来日本无条件投降，对不对？但一直有一个传言说，刚刚讲了。第1颗丢在这个广岛的叫做小男孩，第2颗丢在长崎的叫胖哥。一直有个传言说，胖哥其实是双胞胎。他有2颗胖哥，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在这个传言里面，事实上是来自于美国一个陆军中将的回忆录里面哦。他跟那个马歇尔将军报告的时候呢，是说他们其实准备这2颗由布做成的这个原子弹啊，胖哥、大胖哥、小胖哥这样子哦，就准备在第2个目标一起把它丢下去，一次丢2颗，一次丢2颗下去哦。然后呢，事实上到了长崎了以后呢，他们说他在这个回忆录里面，这个陆军中将说，他们其实是有丢下去。可是不对啊，因为我们现在所看到的那个原子弹的那个爆炸的那个画面嘛，就只有1颗原子弹爆炸的画面嘛，对不对？没有错嘛。我们现在对，就是那个菌状云，然后好大的一个亮点这样子起来，可是并没有如果是2颗原子弹的话，不应该2颗云，应该是2颗云，你一定会拍得到嘛，对不对？可是事实上没有啊，没有拍到2颗吗？那到底为什么？那为什么2颗丢下去了以后只有引爆1颗？结果后来就把这件事情写成一个报告。那么当然，以下都是拜官野史，对不对啊？后来经过他们的调查的结果，发现日军也发现了，说这个原子弹其实丢了2颗，可是只有爆了1颗。他有捡到哦。对，啊，在这个等于说这个报告回忆录里面说，日军把这个没有爆炸的原子弹事实上给收藏下来了。哦，他们等于说经过他们，事实上你要知道，日本人在那个时候已经有相当的原子弹的这些相当的还没有制造技术，但是他已经大概知道那个科学的这个整个经过了。那事实上在东京大轰炸的过程当中，我们都知道10万个人死亡，然后急速燃烧弹，整个炸了整个东京乱七八糟嘛啊，也把相关的这个研究的实验室其实也炸毁了。也就是说，就算即便他有这1颗原子弹，他也没有用，因为他必须要仿照，对不对哦？事实上，他就即便有这样的一个，等于说你有这样的一个技术，也没有人学不来，也没有地方，也没有那个相关的东西让你做不出来。对，好，那因为没多久，日军不是无条件投降了吗？那麦克阿瑟的率兵，那就把这个日本人等于把日本给占了嘛，对不对？那颗原子弹呢？到哪里去了？所以后来又有个传说说，这颗原子弹事实上后来交给了苏联交给了苏联。那当然为什么交给了苏联，而不是照理来讲你应该交给美国才对啊？是啊，你要物归原主嘛。那再加上麦克阿瑟已经上来了，应该会查这颗原子弹的下落。为什么交给苏联呢？他们这样的根据的原因是因为苏联其实虽然已经获得了来自于英国的相关原子科学家的技术，就是制造原子弹的技术，但是还远远落后美国在经济上面，然后呢，也在这个技术上面，事实上，美国认为应该在丢下广岛、长崎的原子弹后的20年，苏联才有这个能力。可是苏联在什么时候有了原子弹试爆，开始有了原子弹的技术？它在1949年就有了，也就是说，在第2次世界大战结束后4年，它就有了。他怎么来的？哎呦，他学到了，他怎么来的？也许他的东西是怎么来的？所以后来就有人去推
其实是日本相关的军国主义里面的军方把这颗原子弹呢秘密的交给了苏联，跟苏联呢达成了某种程度的协议，结果没想到就因为投降，所以呢2次世界大战结束，结果也因为这颗原子弹呢使苏联如获至宝，然后呢4年后就创造出属于自己的一颗原子弹。不过讲到原子弹呢，1938年的时候算是德国他们最早发明出来的理论，等于说当时的理论已经成立了。可是没有想到辗转之后，各国这个武力的这个竞争，到后来是美国先发明第一颗原子弹。哦，的确，当时是那个说人家说爱因斯坦发明了这个原子弹，其实爱因斯坦是提出了这个那个理论，也就是说，今天如果说他这个原子弹发展成功以后，如果你让这个铀产生了连锁反应以后，它消失的部分会释放出多少能量，就用E等于 mc 平方这个公式去计算嘛，对不对？所以就是说，你可以看到当时德国跟美国其实有相当多的国家都知道，都已经了解到这整个理论，但是你要如何把理论化作实际运用，对不对？困难就很多。首先你要有原料。德国本身也并没有产铀啊，但你要如何能够产生浓缩的铀？因为那或者说刚刚你看到我们前面也讲到，就是说B-29轰炸机当时投下了2颗炸弹，一颗是那个铀弹，一颗是钚弹。那钚的话，它整个生产的过程就是在那个浓缩铀的这个过程中啊，那透过那个铀的那个核分裂，然后从铀矿啊，就是铀矿那个发生过核分裂的这个铀矿以后，再去提炼出了这个浓缩的这个那个钚，然后来做成这个钚弹。所以它其实2种材料来说是不一样的。所以当时理论有了，但是对德国来讲，他要去如何去找到这些那个材料，对他来说困难重重。对，所以其实德国他当时也在，你可以看到这边这个纪录片上那个照片上显示，德国在图林根这个地方啊，它有一个地下的这个洞穴啊，它其实在那个地下洞穴里面秘密的来做当时这个原子弹的这个实验的这个工厂，在地洞里面。对，在地洞的工厂里面，因为其实我们知道整个原子弹它其实最大的困难的部分还是在于就是说它的浓缩铀跟浓缩钚，因为我们知道你要如何能够在整个这个起爆的这个过程中啊，产生连锁反应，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观念叫做临界值，也就是说你要能够到达这个临界值，也就是你的浓度要能够达到这个浓度以上，才会发生那个如原子弹引爆般的连锁反应。当时希特勒也的确让他的这个手下的科学家去从事这方面的研究跟努力。那当然，现在另外一个问题来了，如果你今天这个原子弹做成了，对德国来讲，你要拿什么东西丢？这个也是啊，那再做一个轰炸机就好了啊。对不起，在当时来讲，德国的这个资源呢，其实可以说是相当的有限，也做不出来的意思。它的这个轰炸机做出来以后，其实它德国当2战的时候也有相当多的轰炸机。你看像影片上这个早期的汉克111啊，这个 JU87啊，这些轰炸机的等等，都是当时德国在一开始的时候打闪电战，非常这个让当时的盟军啊这个威慑他们的这个，或者说让他们那个心惊胆战的一个武器啊。但是对不起，这些轰炸机它都不够大。没有办法带一个那个原子弹，因为在当时世界上最早期、最原始的这些原子弹，不管是美国的或德国的，他们计划中的原子弹，德国计划中的原子弹跟美国做出来的原子弹都有一个共同的问题，他们都相当的大。所以德国他当时想到的办法就是要用什么呢？要用火箭啊，也就是那个弹道飞弹来丢。德国其实是2次大战中第一个做出弹道飞弹的国家，大家都知道德国有这个 B2 飞弹嘛，啊，可以从大概德法边境发射以后就直接炸到英国伦敦。但是如果这个飞弹它本身要来丢当时的这个原子弹的话，可能不够大，所以德国对他们来说，他们要开发另外一款新型的那个运载火箭，才能够把这个原子弹射到至少英国或甚至其他的国家去。那当时德国也有在做研发，但是战争变化太快，让德国在各个战线节节败退，来不及做出来。那当时当然还有更危言耸听的这个记录啊，就说德国似乎好像有在计划做一种那种飞碟型的这个那个轰炸机。其实当时德国也的确在那个研究这种碟形轰炸机的飞行器，就这种碟形飞行器的飞行的可能。但是本身这个东西的原型机也还没有做出来，是处于这个图纸，也就是那个设计图的这个阶段，它也并没有做出来。因为我们刚刚讲到原子弹很重，这个要能够解决德国这个投掷那个载具的问题的话，他们想到了一个就是做一个飞碟型的这个轰炸机，第二个就是用弹道飞弹，就是把 V2 做得更大，然后能够筹载更多的这个装载那更多的弹头，然后更大更重的弹头才能够把它丢到比如说英国或甚至于丢到美国的这个领土上面。从这个原子弹历史当中，我们看到刚才那边有提到，本来俄罗斯可能20年才会发展出原子弹，但是可能因为第3颗的关系，让它提早变成4年。不过讲俄罗斯，它的确一直在国际当中一直不断扩张当中。这个例子很明显，可能最近国际新闻大家听到说，北极因为气候暖化的关系，在融冰在当地探勘比较简单。这个时候我们就看到，哇，俄罗斯太
太积极主动了嘛，主动插旗说哪一块北极就是他的。因为北极在溶解了以后啊，北极溶解的意思也就是说，原本那个一般的船过不了的啊，那这样的情形它已经融下了，变成海水了，那可以穿越过去了。原来大家比较注意到的都是属于航行的问题、航道的问题。哦，船能不能过？对，船能不能过？能抓鱼？那目前已经确定它是船能过嘛？船能过的情况下，但俄罗斯的眼中不在这里，它不只是这样，它要求的是要扩张它的大陆架。哦，等于是领土的意思吧？对，也就是说，大陆架跟领土的观念有一点接近，也就是说，你对于大陆架的这个使用，相当于国家领土主权的使用是，但是呢，它还是属于国际的公域里面。哦，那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它大陆架的意思，也就是说，本来我们一个海洋的国家，像我们台湾也是一个海洋的。好，你一个有海洋的国家，你本来领土不是会往外，我们的陆地面会一直往外延伸，对不对？可是你在冰河时期的时候，后来冰河溶解以后，水面啊就淹过来了，淹过来以后淹到你的这边，我们的海岸线。海岸线的话，我们就会把领土开始画了，从海岸线往外延伸12海里，那这个12海里就构成我们的领海，那领海就相当于我们的国家主权，可以延伸到12海里。可是大陆架的概念是说，从这个12海里再往外延伸的陆地，在水底下的陆地往外延伸，可它有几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就是说，它的坡度不能太陡。所以通常是要1/10度，也就是它慢慢的，所以它相当的平弹出去。第二个呢，它的水深啊，基本上要在200公尺以内。所以你如果往外延伸，可以延伸到很远的情况下的时候，那这么远的距离的这个大陆架视同你的国家主权，顺理成章的国家领土了。对，那你就可以对于这个大陆架里面的泥土，因为通常在水底下的泥土，它通常都是含有稀有的金属，所以还有石油、天然气。对，它再往下钻就是石油跟天然气。所以一方面你可以在这个地表上面的泥土，你把它挖起来，那个可以提炼成为稀土，就是我们讲的稀有金属。然后再往下钻就是石油跟天然气。好，那因为俄罗斯它在这一次里面因为融冰了以后呢，它事实上很早啊，10几年前它就已经提出来说，它的大陆架要往外延伸，就是红色这一块吗？对，它要往外延伸一大片，它这个地方一直延伸，一直往外延伸过来。哇，那延伸多少呢？延伸大概是40个台湾大。哇，120万。他觉得顺理成章，都符合刚才你说的条件啊，不能太陡啊，或者是相关条件等等。所以他提出来的时候，但是之前因为都是冰天雪地后那个覆盖着，所以你没办法专看说它是陆地的自然延伸嘛。所以因此呢，在2001年的时候，联合国跟他驳回说证据不足，并没有说你不可以，而是说证据不足。后来在2007年的时候，俄国就用他的潜水艇就放下一枚去钻勘它的海底，就是我们讲的北冰洋的海底放了一个枚东西，有插国旗的东西下去。可是因为现在溶解了以后呢，他就再度提出来了。再度提出来了以后啊，这个时候丹麦一看，那还得了啊？丹麦在这里啊？对，丹麦因为也很接近它啊，主要是因为格陵兰，那个格陵兰这一块，因为丹麦的本身的国土远离北极海，可是格陵兰是丹麦的海外的一个占有地，在中间这个地方。对，这块地方。那这个时候丹麦也就提出来说，哦，那这样去年的时候，丹麦也就提出来说，哦，那我的大陆架也要往外延伸，但是丹麦比较困难是在哪里呢？因为丹麦的大陆棚或者大陆架，它本身并不是一个很平缓的，它是往下抖下去，哇，不符合标准所以比较困难。所以丹麦这边就说啊，我同意联合国的决议可是问题就来了，问题就是俄国这次又再度提出来，对，第一次被驳回，他这次又再度提出来，好积极，再度提出来以后，那我们预估在明年的2、3月，联合国一定要采纳以后就开始要组成这个委员会，要开始开会讨论，10年内要做出决议。可是俄国在提前做布局了。不管你的决议是通过还是不通过，对，他已经在这个北极海这个地方，已经在部署军事力量，建军事基地。意思也就是说，你联合国如果不公正的处理的话，他俄国还是要按照原定的计划去做。为什么？因为目前已经发现，在北极海这个地方，相当有可能目前这是美国的学者他们发现，
这个地方至少有占全球石油13%的储油量。哇哦，30%的天然气。而且刚刚地图上面还有一块，还有最肥那一块，对，好像大家准备都要去抢。是的，因为俄国要求的是说到这个北极点这一块最肥嘛，对，到北极点这个地方，那当然对美国来讲它也有压力，可是因为美国的地方比较小，阿拉斯加比较短，那加拿大这个，可是你要使用到这一块，要在这个地方设军事据点，基本上要看你的国家的财力，还有你的地缘政治，例如说你的地理位置是比较近还是比较远。对美国来讲的话，有点力不从心，因为实在是离美国本土很远。因为美国本土在加拿大以南，它就阿拉斯加这边，那这边要到北极海啊，到北极这个地方要插点，要建立军事基地，对美国来讲这个负担很远，而且呢，因为太遥远，它的战略方面也不利。目前看起来是对俄国比较有利，所以俄国如果这样发展下去的话，你就难保它不会在联合国还没有批准之前，它已经在他所宣布的大陆架已经开始在钻了。好，国家之间的竞争是非常非常现实的。不过待会带你来看到南非国家公园当中这一只妈妈已经死掉的小犀牛，它磨蹭人的车子，希望带我回家。这几天的美国的牙医是在辛巴威国家公园当中射杀了这一头非常有名的狮王，引发了国际舆论的挞伐。不过带着画面来看到，真的动物也许有野性，也许会攻击人，不过事实上它们真的很可爱。根据世界动保组织的一个统计啊，平均每8个小时的话，就有一头犀牛有没有被人类猎杀？那在这种状态之下的话，如果这样子再持续下去的话，其实在2016年到2018年的话，这个犀牛的死亡的率哦，它会远高于它的出生率。也就是说慢慢之后，这个犀牛就完全我们在地板上完全消失掉了。那这个南非这个案子的话，其实是一个非常非常可怜的一个案子。其实我看到这个画面，我就觉得蛮心痛的。就是这个小犀牛有没有？它叫 Donny， 然后它的妈妈是被猎人猎杀掉。哦，那我们过去也讲过，说南非政府有点包庇啊，还包括这种所谓的国家公园哦，它包庇这个猎人在那边这样任意宰杀他们里面的一些这样野生动物。那Donny的妈妈的话，有没有就是因为被杀掉之后呢？因为这个动物有没有本身来讲，它需要有保护感。这种小 baby 的时候，他也需要安全感，所以他呢看到车子的时候，他就误认为有没有这个可能像他妈妈一样，颜色很像吗？不是颜色像的问题，或者是他真的太 lonely， 没有人可以依靠。我要先跟大家先说明一下，犀牛的视力是很差。哦，他看不到，他不知它道是什么东西。差，它是个超级大近视，有没有？他只要看到这种类似像这种灰色，他就以为好像是他同类。那他需要寻求这个安全感跟这个依靠的时候，他就会过来有没有去磨蹭？那我们动物呢一般来讲的话，在这个嘴部这个地方或者在鼻子这个地方，其实它有一个所谓的那个就是它的一个气味线。会去闻？没有，它会要磨。摩擦的时候，它会把它的那个整个味道有没有，就顺便就摩擦到那个上面去。所以你会发觉为什么有些狗啊有没有会去尿尿，有没有占地盘之类的？占地盘，或者是说有没有那个猫咪有没有会这样磨蹭它的那个整个这个两边这样？原因就是因为它要把它气味留在这边。那这个当你在这样的举动做出来的时候，因为它一直在这个国家公园里面，只要看到大型车辆的时候，就做这样的一个动作，但很多人就实在看不下，因为很心酸嘛。很心酸，而且这样子的一个小犀牛的话，说实话，你自己让它一个人在那边晃的话，它其实存活率很低。因为这样子，所以后来之后，他有一个管理员，有没有看到这种情况的时候，就说好，干脆就把它送到这个所谓的庇护机构去。但是犀牛在运送过程中的时候，它不会那么乖，你一定要把它麻醉。你在麻醉过程中的时候，如果你剂量放太重的话，它其实有没有会造成它休克死亡，它也会受伤。是，所以东尼在整个运送过程中差点死在这个整个运送过程中啊，这样。到后来的时候是等于说是得以幸之的时候，当时的时候就把那个后来施打其他药物让它苏醒过来。如今有没有这个小犀牛？现在目前是在保护的这样子一个中途之家，有没有慢慢的一个长大了？那我真的很呼吁有没有？就我们现在很多台湾人是现在也到南非去，到东非有没有去做一些参观这样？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去做狩猎这样的一个动作啦。如果你真的有的话，有没有拜托不要再做了？为什么？大家还是要尊重生命。谢谢杨哥，谢谢大家。